徒弟，我不收那利息，再偷走你的，我行我素，保持我的风度。即便是半分，也不允许和别人有牵扯。要我不要全部，少一分一毫也不行。他若还敢算计我，我定杀了他。无价不外之人，沈离不知何错之人，强迫之心，沈离不知何错之人。我虽然你说过我看上你了，但日后我不会和你在一起的，所以你还是婚嫁自由。我看上的只是行云，无所谓他此前是谁，也无所谓他此后会是谁。我会继续过好自己的日子。